好，来继续来看台南市动保处长期来推动流浪动物的认养。今年特别甲宠物用品的业者来合作，甲认养的专车驶入去纳赛道园区，而且由业者来制作着流浪动物的乌加唱片，面顶都有条码。会当录一个，都会当让民众来了解到动物的状况。若是认养成功，阁会当摕到乌加唱片等等几啊种的纪念品。华视新闻看起来，赶快订阅我们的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最新最及时的资讯要提供给你。